加州小院前天还是昨天，跟大家在前院水走，但是视频的效果非常的模糊，所以今天很快的再带大家车子经过，带大家很快的再看一次。好，那前面这边就是 Forever Pink，已经被淹没了哈，大家可以看到。然后我这边是 All Dress Up，然后这个Angel Face 已经开完一次了，现在叶子全部掉光了，现在又重新再回来了，这是第二波了。好。然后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本来我是有一颗 pattern，去年 pattern 我这个把它强剪掉，然后你看它现在重新包包又上来了，也是蛮强剪的。然后这边有一小颗其他的月季，然后我这边有一些这个是什么迷你月季。大部分都是在 Trader Joe 买的，然后我就稍微把这个月见草呢稍微拨开一下，稍微移栽了一点，所以它有点可以呼吸的空间。然后这个就是人家跟我说应该是 Big Purple，非常大花，非常大，非常的香。